参考消息网7月16日报道，台媒称，美国一名记者在搭乘了中国大陆、日本、韩国、俄罗斯四国高铁后，从列车、车站、上座率、购票、车厢内部空间、座位空间、车上食物及车速八个方面比较了四个国家的高铁品质，最后得出结论，大陆火车是最快最新的。据台湾中时电子报7月11日报道，大陆高铁凭借最先进技术水准的列车，让人惊艳的车站，令人印象深刻的铁路网胜出。但他也指出，验票城市和食品选择则还有改进空间。以下是该记者列出的八个方面的具体比较。首先看列车，大陆高铁是过去十几年发展起来的，自然是新的。去年推出最新型自主设计制造的复兴号日本子弹头列车1964年引进，但持续更新列车。韩国高铁2004年投入营运，最初是和法国阿尔斯通公司联合开发，近年开发出自己的列车。俄罗斯高铁2009年开始提供服务，技术来自德国西门子公司。其次看车站，大陆多数新建高铁车站，与其说是火车站，不如说更像机场。大多数高铁站都直接与城市地铁相连。在日本，做了从东京到大阪的新干线，东京火车站华丽而有历史意义。在韩国，乘高铁从首尔到釜山，两个车站尽管干净易于通行，但无特别之处。在俄罗斯，乘坐从莫斯科到圣彼得堡的 SAPSAN 高速列车，莫斯科的车站尽管从外面看建筑漂亮，但内部跟圣彼得堡车站一样昏暗拥挤。第三看上座率，2017年大陆高铁网服务突破70亿人次，每年上座率约增长 10%， 全大陆范围内高铁里程预计2020年达3万公里，这个数字令人印象深刻。第四看购票，在大陆，外国人网购车票需要提前订票，亲自取票，热门线常售罄。在日本也可网购车票，主要路线上有很多趟列车，不愁买不到票。韩国情况类似，而在俄罗斯，线上买票需当心有些公司双倍收费。第五看车厢内部空间，大陆高铁列车内部像机舱，日本新干线车厢与大陆相似，韩国列车车厢有点窄，看起来更旧，俄罗斯车厢是相对最好的。第六看座位空间，大陆高铁座位大且舒服，有很大的伸腿空间，日本新干线类似，但座位有点硬，韩国高铁座位空间更紧一些，俄罗斯高铁座位空间也很大，入睡舒适。第七看车上食物，大陆高铁有些有餐车，提供包装好的微波食物，乘务员会推着小车卖各种零食、水果和饮料。第八看车速，大陆高铁通常运速307公里每小时，复兴号能达400公里每小时，为四国中最快。